漂亮的志愿，放飞了思念，昨日期许的永远。穿越烟火飞旋，通往的好远，绚丽了你我初见。清晨到黄昏，拱手的誓言，一次次微笑祈愿。当时光的图鉴珍藏了感言，收复着梦的碎片。这个世界总会有为你而羁绊的我，陪伴中的深情就再没有了尽头。失控的樱花有前期的温柔，让回忆自如漂流。这个世界总会有为你而羁绊的我，心像总线条如另一颗心的闪烁。该懂还是惊叹散落在身后，爱就是最美时刻。该懂还是惊叹散落在身后，爱就是最美时刻。狗奴才，放手！我劝郡主殿下冷静一点，否则你不好向殿下交代。别以为有耶律重光给你撑腰，你就可以一直得意。你不过就是个奴才。不劳郡主提醒。你吃吧。哼，被人救了一命，连谢都不会说。大宋公主还真是没有礼节。副使大人礼数周到，却整日以面具示人。我之容貌，好比你们宋国的夜叉。倘若我摘下面具，公主你真的不怕吗？那我倒要看看你摘下面具有多丑。别饿死在我这儿。从颈部和嘴唇的情况来看，应该是中毒而亡。右手整个紫肿，右手的食指有一处伤口，颜色最深，已经溃烂。毒素应该是从伤口感染的，攻入心脉。展大哥，这万年神龟还活着吗？这儿。哎，
这乌龟鼻尖上怎么有个白点啊？别动！走吧。万年神龟还活着，只是鼻尖上多了一个白点。白点？凶手应该是在万年神龟上下了毒，使用白点作为诱饵，驱使萧太妃伸手触摸，然后中毒身亡。那本王差点中毒啊！但若是有剧毒的话，为什么万年神龟没死啊？看样子，这个毒对万年神龟没有用。这样的话，他们就可以神不知鬼不觉地杀人。费这么大的劲，无非是想把这个杀人的罪名实实在在地扣在我们头上。我昨晚亥时将万年神龟送与萧太妃，凶手应该是在那之后下的毒。但若是有可疑之人接近萧太妃的帐位，怎么会没有人看到呢？那个人说不定是一直潜伏在萧太妃身边，日常出入这个牙帐，普通人根本是不会察觉的。你的意思是，凶手假扮成侍女？像这种侍女，一般都会有管事的将他们的值守时辰记在花名册上，统一管理。那我们赶紧去找花名册。走。凶手真够快的，我们还没来，就把所有花名册都烧光了。王爷，有何发现？管事的倒是找到了，但是人在白沟河里，已经死透了。这样的话，就是死无对证了。看来是有备而来。这唯一的线索都断了，怎么办呢？究竟是什么人呢？诬陷我们究竟想干什么啊？柳青，你说的对。他们想做什么？我们不用找到凶手本人，只用知道他们想做什么就好了。小七，时辰要到了。2个时辰已经到了，凶手呢？凶手已经查出来了，那就带上来。带上来。走。宁王啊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说啊，现在顶罪可是没什么用的。这万年神龟身上的毒叫做龟虽寿，是在极北之地专吃毒虫的乌龟身上提炼而成。萧太妃正是中的此毒而亡。那你的意思是，我们萧太妃就是你们宋人杀的了？不，她不是宋人。笑话，她不是宋人，难道是我们辽人不成？她是西夏人。宁王爷的意思是，此女是西夏探子？不错，现如今三国鼎立，西夏定是为了挑拨我宋辽两国之间的关系。只要我们开战，西夏就会坐收渔翁之利呀。哎呀，可这不就是和个亲吗？怎么还把西夏给扯进来了呀？有理。既然如此，那真相大白了，辽宋便相安无事了。来人，将此女押下去，隔日处决。
是。等等，此女潜伏开封，随我等入辽。展护卫，你身为同僚，居然不查，本王要治你失察之罪，一同带下去，同日处斩。展昭，听从发落。他们。我若没猜错，那个侍女出来顶罪，并非你们为求自保吧？殿下聪慧，凶手毒害萧太妃，就是为了挑拨宋辽之间的关系。只要宋辽两国继续联姻，凶手便不会得逞。所以要找一个与宋辽两国都没有关系的人站出来顶下所有的罪名。凶手既然没有得逞，他今日便一定会再次出手。这便是我等的机会。可军营中这么多人，你们怎么确定下一次凶手行刺的目标到底是谁？这军营之中人虽多，但若刺杀的不是位高权重之人，不足以引发战事，所以凶手断然不会向那些闲杂人等出手。况且萧太妃已遭毒害，为了坐实我们的罪名，凶手一定不会再杀害宋人而自相矛盾，所以我们也不是目标。而太子殿下位高权重，身为储君，周围侍卫防备森严，凶手不会冒险。而南院大王管辖军营，这军营之中将士备受瞩目，杀他难如上青天，所以剩下的只有萧氏一族。所以你们认为凶手下一次行刺的目标就是萧观音和萧信？没错。哦，殿下，如果殿下实在担心的话，可以将萧郡主带来，先保护起来。这样，刺杀的目标便只剩下一个了。那你们怎么确定，明日凶手会再次出手？推波助澜，总好过无风起浪。侍女都如此聪慧，不如再帮我个忙如何？好说好说，殿下您尽管开口。我要你们帮我除掉皇叔，有他在，我难登皇位。你们在辽国的日子也无法安生。姿势体的，我再想想。告退。来人，殿下，把萧郡主带来，无论他是否愿意。是。王爷，您的菜。你好香啊！香吗？香。你手抹了什么？软骨散。软骨散。
你是何人？受何人指使？翟大人，小人也是受人所迫，求大人饶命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殿下，凶手的身份已确认，是萧太妃的贴身丫鬟，3年前入的宫。交由夷离碧苑继续勘查，务必要查出凶手的真实身份和受谁指使。臣领命。好啊，好啊，那这就是没事了呀。那殿下和公主的婚事就可以如期举行了。公主殿下，你受委屈了。之前我也是不得已。一切以辽宋两国为重。只是萧太妃现在尸骨未寒，不如这样，婚期推迟1年，待我为太妃守完孝后，立马与公主成亲，如何？赵瑜理解。殿下说的有道理啊。姑娘果敢聪慧，才智拔群，想来不是普通的侍女这么简单吧？那当然，在下开封第1女捕快，江湖人称蜀中第7恶神犬莫言。哦，怎么了？你认识啊？我不认识他，只是属下听过这蜀中6恶的名号，这第7恶，从未听过。我出山晚了些，这个也不重要。我比其他几个哥哥都强。好，不错。此次破案有功，我可以做主给你一些奖赏。你好好的想一想，你想要什么？殿下，宋辽两国本就是兄弟之邦，查出凶手也是理所应当之事，实在用不得什么奖赏。况且现在凶手既然已经抓到，与我们宋国毫无关系，为免得不明此事的人将罪责推在我们身上，殿下，还请您为我等证明，以示清白。传令下去。萧太妃驾崩，乃是有贼人作祟，意图挑拨我辽宋之间的友谊。现凶徒伏法，我两国更应互相帮助，以礼相待。此后若有人为难宋国使臣，便有挑拨两国之嫌，其罪当诛。是。起来吧。那就这般定下了，拔寨回京。
哎呀，我也累了。来，多谢南辕大王。南辕大王，有劳了。以和为贵啊，以和为贵。走了。小七，小七，你慢点走。终于不用蛀牙杖了，太好了。哎呀，休息一会儿。公主怎么带了那么多东西啊？她是把半个皇宫的宝贝都拿来了。不可妄议，公主。我好饿，我想吃猪蹄。想吃猪蹄？嗯，我让厨房给你做。等会儿，怎么了？公主的洗澡水我还没烧呢，要不然该挨骂了。我先去了啊！哎，别忘了我的猪蹄。小七，你慢点儿。哎，慢点儿。慢一点，这可是公主的嫁妆。小心点。好。公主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让你按时洗澡的。站住！啊，你过来，坐吧。坐哪儿啊？随便啊。哦。哎呀。打开。鸡腿。厨房做的，我吃不下，你吃了吧。那怎么好意思？怎么了？你居然下毒！莫言，莫言，你怎么了？我没有下毒，怎么会这样？来人！来人啊！来人！快来人！堂堂的公主，胆子居然这么小！好啊你居然敢骗我！你信不信？我等会儿……哎呀，来来来，吃！萧太妃的事，算你立功一件，不跟你计较。所以这个鸡腿就是奖励了？不想吃啊？不想吃算了。不行，我都吃过了，不能还给你。以后端茶倒水这些粗活交给下人干就行了。真的吗？你要喜欢可以继续啊。不喜欢。我觉得公主你这么好，体恤下属，我感激不尽。不过我还挺佩服你的，你一个人嫁到这儿来，还要忍受这个撩人的气，特别是那个萧观音，每天的脾气就跟吃了2斤辣椒似的，是吧？还有那个耶律菩萨奴，每天那个脸臭的，就像茅坑里的臭石头。
没错。真羡慕你，能这么自由自在的。我才没有自由自在呢，你可不知道，我在蜀中的时候啊，我哥天天逼着我练功，还要静坐呢，有时候还要辟谷。哎呀，饿都饿死，哪有鸡腿吃？蜀中听起来比皇宫有意思多了，你再多给我讲一点蜀中有趣的事儿。没问题。这蜀中啊，最厉害的，就是蜀中第7恶，那前6都不是事儿。哎，这蜀中第7恶还有个别名，叫神犬小七。我跟你说啊，他的鼻子不仅很灵，而且他做动作行云流水。哎呀，这个好碍事儿。所以啊，他每次从天而降。虚实一见，等你很久了，进来吧。我在10年前受召入京，与其余人选受训入辽，直属皇命，代号海东青。大宋开封府，展昭。江湖难侠，我知道。不过你的命也不太好，竟然被派来辽国这种地方。这些年辛苦你了。辽人不喜宋，你们来到辽国要千万小心。萧氏一族虽然反对和亲，但可以沟通。没什么大问题。那萧氏一族不足为惧，你们要小心的是耶律重光。耶律重光？他与大宋叛徒勾结，蓄意挑起两国争端，所以你们要千万小心啊。那这么说来，刺杀萧太妃的刺客也是耶律重光派的。可是暗花已经被我们尽数打尽，为何会有漏网之鱼呢？10年前，有一批人马来了辽国，虽然人数不多，但颇为棘手。我本想一举除掉暗花，但那耶律重光像是已经发现了他身边安插了贱人。我的身份虽然还没有暴露，但他已将暗花领头人藏了起来，就连我也不知道他在哪儿。詹大侠，与那耶律重光勾结之人，你们可找到了？找到了，庞吉。这个老匹夫！我们现在当务之急，就是要找出他们勾结的证据。耶律重光利用暗花向大宋传递情报，若是能将此人揪出，那批赃款也就能找到了。我这次来辽国，除了继续追查赃款以外，还有一个任务，就是送你回去。这些年，大宋多亏了有你，我会跟大宋联系，尽快把你调回去。我不能回去。当年一起来的10几个贱人已经全部牺牲了，现在就只剩我一个。这不能怪你。谁说怪我了？我是这些人里最好的那一个。趁我还有能力，还能为大宋做几件事。如果我不做，那才是我的错。展兄，
多多保重。我先走了。还是给你看一下我的真面目吧，以免以后我们伤了自己人。好自为之，多保重。昨日耶律洪基说想让我们帮他一个忙，他要我们帮他除掉耶律重光，不然我们在辽国便又多了一个敌人。那耶律重光和蔼可亲，人不错啊。耶律洪基怎么会想要除掉他？况且这和我们又没有关系。谁说不是？可没办法，现在是骑虎难下，我只能答应他。小七，王爷会处理的。耶律洪基不是泛泛之辈，就算是帮他，以后我们也需小心。他们为什么哭？这些侍女是专门给萧太妃殉葬的。丫头，穆姑娘，明明已经吃了七叶槐花，为何还是会晕倒？展大人，你也别太担心了，大夫不是说了吗？小七只是过度惊吓才晕倒，肯定会没事的。看来还是心病难除啊。七叶槐花虽然可以去除她体内的湿毒，但看来这丫头之前受的惊吓已经成了她的梦魇。想要克服掉的话，还得靠她自己。小七，小七，你醒了。慢点，丫头。这是哪儿啊？我房间。哦。哎，你好好休息。小七，跟我客气什么呀？来。等会儿。刺杀公主的那个侍女，是暗花的人。暗花？丫头，你没看错吧？这可是辽国，千真万确。看来庞吉的手已经伸到辽国来了。从这2次行动来看，他们会不惜一切代价去阻止和亲。那咱们更得保护好公主。
为了避免麻烦，尽量不要去惹萧氏一族，免得咱们腹背受敌。公主，何事？王爷、公主，辽国郡主说想要见你们。萧郡主，她这时候来干嘛？没事，我陪你去。哎呀，辽国郡主大驾光临，这是所谓何事啊？这是天山雪头的血，是扎拉哥哥命我前来送与诸位的。这太可怕了吧！还真是娇弱。我大辽皇帝声讨西夏归来，在宫中养伤，扎拉哥哥没空找你们，特地叫我前来送与你们喝的。你这逗我玩呢吧？这是人喝的吗？这怎么不能喝？看好了。这掺在酒中，还能掩盖些鲜血的腥味儿。两位就别矫情了吧，王爷和公主就别客气了，尤其是公主，你身子弱，得多喝点儿。怎么，公主是想驳了我们殿下的面子？有什么呢？不就是一碗血水吗？来，王爷请。不用酒，我喝纯的。这下总可以了吧？这怎么可以呢？还有公主呢？小月，你行吗？等一下，好了，我回去会替二位谢谢殿下的，那就不打扰二位了。吐出来就好了。小七，这2天先喝点清淡的，等过2天病好了，我让厨房给你做鸡腿吃。好。小七，你是身体不舒服，还是有什么心事？没有，可能是在这住的不习惯吧。哦，的确，虽然是仿造了大宋改造的，但是还是少了一些神韵。展大哥，昨晚你住的还习惯吗？我住的也不太习惯，昨晚上还出去走了走。哦。怪不得呢，我昨晚上去找你，发现你不在，我还以为你出事儿了。我没事儿。哦，对了，之后有什么事儿你和我说就行了，我帮你一起分担，你别一个人憋着。小七，放心吧，真没事儿。
小琪，你这是？你看，你绣的呀？啊，这鹌鹑绣的真好。这不是鹌鹑，这是鸳鸯。我想给展大哥做一件新衣服，所以就先练练手。被你说成像鹌鹑。这刺不刺绣的先不说，你这2天怎么心不在焉的呀？我有吗？说吧，你到底怎么了？肯定跟你的展大哥有关。其实也没什么事儿。哎，如果2个人相爱的话，彼此之间有没有秘密呀？当然没有了，彼此相爱，为什么要互相隐瞒呢？有秘密就说明心里有鬼。展大哥隐瞒什么了？他这2天神神秘秘的，我问他什么事儿，他都吞吞吐吐的，也不知道干什么。好个展昭，他不会外面有人了吧？不可能，展大哥不是那样的人。既然如此，你为什么不去弄个明白呢？他没跟我说，我怎么问也没有用。傻丫头，谁让你当面对质了？你可以悄悄跟着他呀。不行，我跟展大哥互相信任，我绝对不会干这种事儿的。下去吧。好。哎呀，你说这个宋人呐，他真的不知道海东青有多么的珍贵啊！你说在宴会上的时候，我把海东青都给他们送过去了，可是他们呢，倒好啊，把他给放了。哎呀，还好，这是我亲手养的，哎，人家自己个儿又飞回来了。那帮宋人无福消受。一只鹰啊，一击毙命，算得上1等；2击未中，便算是2等。你这没等他出第2招，就把他给射杀了，寓意为何呀？陈逾越1击未成，就等于给了对手破绽。臣不想让那侍女透露出大王，所以才下了杀手。有道理啊。哎，那你以后办事情可千万不能失手啊。臣一定不会让大王失望。这2次所用之人呢，都是宋国暗花中人，只要把这个领头人给我藏好了，他们就查不到我。哎，据情报啊，说我身边藏着一个宋国的线人，你说会不会这个展昭就是派来接头的呀？臣一定尽快将此人挖出，必须要找到啊！因为这暗花的联络处，我已经设定在了中京的藏经阁内，这领头人要出出进进的，毕竟是不方便。你一定给我看住了啊！尤其是那个展昭，千万不能让他找到。臣明白。大王，这个领头人是？是，哎，海东青啊，大补啊，喝一点才最好。阑珊月
你的笑盛开了夙愿，我眼帘。雨绵绵，微风扬，渲染心之间。愿那彼此毕生体贴来成全。如果你爱着，就不要爱过无离别。就算不夜天，千里路再远，咫尺间。岁月把故事讲述给秋叶，一如从前，深情融化胸口的茧，盛满甘愿。如果你爱着，就不要爱过无离别。就算不夜天，千里路再远，咫尺间。岁月把故事讲述给秋叶，一如从前，深情